深夜，一只浑身粘稠的怪物钻进了女人的房间，女人被活活咬死。众人听到尖叫后赶来，怪物已经跑到后院钻入井里。几人想追下去，老太太坐着轮椅出现，她让众人把枯井封死，不要白费功夫了。原来自此30年前，施家13具尸体沉冤井底，就无意间惊动了地龙王，从此施家便受到了诅咒，只要犯了忌讳，家里便会有人死去。老太太的儿子儿媳就是因此而死。现在孙女玉梅也突然离世，要是再有人去打扰她，只怕还是要死上几个。听完这话，众人不敢再擅自行动。可没想到几天后，妹妹玉兰在睡梦中突然听到稀稀疏疏的动静，她循着声音找去，发现声音来自阁楼，可推开门板的瞬间，声音就戛然而止。玉兰观察一圈，发现地上掉了件孩子的衣服，角落里还有台缝纫机，看来刚刚的声音是有人在楼上做工，可这么晚了，又是谁呢？